大家好，我是维修工小张，今天来修一个液压升降梯。先看一下，大家觉得这个修一下要值多少钱？大概油缸全部伸出有10米高。觉得在1000块钱以上的打1，在1000块钱以下的打2。大家看一下值多少钱？评论一下。因为马上要准备修了，让他们的工人把该运的货先全部运上去。你看一下，这两边的油缸漏油漏得厉害得很。这液压油很贵的，大家都知道。老板看着这油天天漏也心疼。现在工人把他的产品全部运到楼上，一会儿我们就要把它拆掉，可能要拆1个下午吧。这个工厂的小姐姐已经把她需要的产品运上去了。这是底部，现在已经全部拆掉了。油缸已经放到外面了。我进来拿锤子拿东西。大家看一下，这已经全部拆掉了，两边的2个油缸都拆下来了。其实它这里什么都没有，全是人工拆的。我们5个人，当然只有我哥我们2个是干活的，他们找了3个人帮忙。过来给大家看一下，这拿家伙下去，这不是抬出去了，他们在外面看着怎么拆呢。说实话太不好搞了，费了9牛2虎之力，终于把它拉出来了。4个人拉，1个人踩着。现在拆前面的油封，把油封打掉。我哥在拆油封，我在后面给他踩着。他这个油封都磨平了，其实也钉对着能用，只是漏油，漏的不算很厉害。好了，让大家看一下油封。这是这边的，因为这是单向阀，它2个油封都是朝一个方向的。有什么不懂的话，也可以请教我，我给大家说一下。这不是拆下来的油封。像废旧的油封，我们不好拆的话，就直接拿刀把它割掉，因为没必要拿个拆又不好拆，拽又不好拽，直接把它割掉就可以了。现在油封也换好了，什么都搞好了，老板开始试机了。现在升起来，老板在上面跳。其实我们家乡话在这里聊天很搞笑的，我把声音给删掉了。你看他一个劲儿在上面蹦。他说一边高一边低，大家看出来没有？的确有一点一边高一边低，因为它2边是靠链条控制的，就说链条下面的螺母实在太大了，我们没有扳手，所以说让他们有空自己搞一下就行了，把螺母紧一下就行。今天聊到这里，拜拜。